人权已经还是一个生死的课题了。你讲没有几刀这些被党被当做歪啊，对吧？你如果没有正当的理由，我们可以这样随便剥夺人家的土地吗？土地跟人之间的关系其实很紧密的，很紧密的。好，我们从农民身上可以看得出来。好，等一下我也跟各位谈谈啊一些相关的经验啊。所以后来成田机场是日本首相公开对日本社会道歉，我们不应该这么做，我们做错了，可以吗？啊，日本的经验是这样。啊，那台湾有深刻反省吗？因为像张生武先生过世了，朱阿嬷何荣耀自杀了，汪菊他活活过世了，其实死的不止这几个人哦。啊，因为我常常去地方去行，你知道无？因为都地方足不准的，你知道足不准的，大家听有无吼？因为我啥人会我拄着啦，我啥人是我去拄着哦。刚开始是安怎？上早早有啥呢？刚开始会困袂去啦，真侪人困袂去，困袂去到尾食啥物啊？阿袂晓，愈食愈愈重嘛，食到愈重尾还是没用，你知影意思无？食尾食足重啊，袂当搁重，但是无路用，嘛是困袂去啊，就开始慢慢忧郁了，有的一些是躁郁。躁郁，有时候台南，其实台南也有啊。各位就会按台南铁路地下化动力回路走对吧？我某去长路啊，我今天好像基本上他们都叫我叫社运人士了，好像不是教授了，你知道啊？我这几案聊到长路啊，台南那边我就拄着躁郁症，到现呢，跟你讲无几句的时候开始，咱讲了拍摄这个有在录影就开始臭干什么的了，我开始背，我懂，你知道？伊安尼，大家知道原来是安尼。所以台南市现在赖市长你要很小心哦，很多人都得躁郁，得忧郁张生武是这么来的，他说你看未来他生活非常的丰富，这个好，那台湾的土地征收为什么那么多？我个人的研究大概3个理由，好不好？3个理由。第一个理由是历史的因素，好，那这一个历史因素要跟各位谈什么呢？就政府养成坏习惯，动不动就征收，好。各位年龄跟我相仿的，可能认识2个歌手，叫芝麻跟龙岩，有吗？芝麻跟龙岩，听过？后来有一个去高雄出车祸过世了，很不幸。我跟我太太都很喜欢他们2个人唱的歌。我们最喜欢他们2个唱的歌叫动不动就说爱我，对不对？我们的政府呢，现在也有一首歌，叫做动不动就征收你啊，动不动就征收你啊。OK， 我猜不到，芝麻跟龙岩，你们可以找那首歌，他们唱得很好啊。那为什么这个坏习惯怎么来？土地改革啊，土地改革呢，尤其是民国42年的更正有7年，我们征收了14万多甲，好，然后呢，养成的这个，而且当初又是威权政体嘛，这个威权政体，人民也不敢反对，尤其因为其实土地改革跟228有很深关系的。这个我个人认为228是清扫政治精英，土地改革是清扫经济精英。利用先进的肥料，台湾拿到地回流，好吧？这是我的研究了，土地改革其实也跟各位谈谈，土地改革现在我们的教科书里面都非常的可以肯定我是持部分保留因为我们土地改革最大的问题在哪里？可能大家比较没有接触到这些历史资料。我们的土地改革最大的问题是地主原来不是地主，那说得住，
咱应该台语无地主啦，咱台语讲啥物主？啊，地主去拜啦。咱应该啥物主？咱应该叫业主啦，业主业主啦，哦，业主哈 ，OK 好啊，现在几分了？时间？还有10分钟，那个第二来，好了，伊讲10:45，叫大家休困一下，大家敢会感觉真无聊，对不对？对啦吼，咱尽量轻松啦吼。你看宜兰这个所在遮尔水对无？啊，咱杨校长咱准备遮些物件对吧？跟我真好的一个兵手啦，对不对？地主其实不地主，我刚讲14万多甲。其实他们拥有的面积大概，其实14万多甲那一片大概10万甲都是共有土地的。关卡重点比较，14万甲当中10万甲左右，大概97000多了啊，都是共有土地。但哪里共有呢？用业地啦，用业的，用业的位置所每一个人持有的那个持份都很少后来我就找到，这个都历史文献了，70%这些公有人持份持有的面积都低于1公顷1公顷1公顷差1甲，所以我问大家啦，你搞了1甲地，你讲叫地主，你跟我考虑，我们就是土地改革最严重的问题就是英文的地主叫 landlord。LORD 嘛，当然我们最大问题是什么？我们把 landlord 等同于 landowner，landlord 跟 landowner 不一样啊。什么叫 landlord？ 第一次世界大战，地主这个字本来也不是中国有的，地主这个字从苏联过来的。地主这2个字是为了什么？为了革命需要被创造出来的。地主什么意思？我去看就好像家里面的老爷爷阿公带着孙子7个马慢慢走，跟孙子怎么讲？孙子你看前面这一片田都是我们家的 ，OK 那个才叫做地主对不对？然后呢，早上就开始骑马，一到中午或者下午才回到家，马走过地方，那个孙你要记得，马走过地方都是我们家的 ，OK 现在叫地主嘛，对吧？那讲无到1甲地，你哪叫地主？你知道吗？其实这是土地改革的时候最大的争议在这里其实当时候台湾这个省议会有很大的争执大家不要用来我应该来报告了如果有机会我也可以跟各位分享。其实我的一些文章都已经发表了就是网络上都可以找得到在中研院的台湾史研究期刊里面我有做这样的一些分享那各位伙伴可能会问我啦，民国40年代是农业社会的年代那后来我们的经济政策改变变成外销那土地政策应该改了吧？应该没有那么多征收了吧？其实不然因为后来我们很多的工业区的开发，比如跟各位讲，民国49年我们制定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法规，叫做奖励投资条例。这个奖励投资条例，台湾咱讲的灯滚灯滚，好吧？以前是进口替代，后来变成外销导向，关键就是在奖励投资条例。奖励投资条例一直到现在还在只是名称改变而已它因为它每年10年要更新一次，也是那个到民国79年变成促进产业升级条例，大家不要听对吧？促进产业升级条例那简称叫促产条例但是呢，像简习街检委员他们这个很反对对企业有很多的优惠，他们都把它简称叫什么？叫做促生条例民国79年促生条例，后来每10年更新了，后来现在变成什么？变成产业创新条例，所以我们现在工业不叫工业区，现在很多的产业园区有没有？就是这么来以前叫工业区，现在不叫工业区了，产业园区，那也是一样
一样什么土地都征收了，因为这个条例一脉相承啊，只有2个重点，大概2个重点，一个就是减税免税，好吧？从奖励投资条例、促进产业升级条例到现在产业创新条例，这个条例主要的是经济部在掌握，经济部主要就是在掌握这个，主要2个重点，一个就是减税或免税，第2个重点就是土地征收，然后来开创工业园区、工业用地，好吧？2个重点。好，那民国65年我们定了什么？加工出口区设施管理条例，加工出口区，土地安来，我是进去了。后来民国70年我们制定什么？科学园区设施管理条例，科学园区安来，我还是进去了，对吧？这改讲的咱的坏习惯养成，一直不改，动不动就说征收。其实征收有个概念，等一下会讲，征收应该是最后迫不得已的手段。我在美国念这个，看到欧洲相关的文件，都应该是最后迫不得已。你应该先去人买啊，对吧？先去人讲嘛，对吧？好啊，行拢谈嘛。咱即摆叫我人讲啊，我拥有公权力，我依法行政，对吧？就讲就被人收起来，所以我就来问了我就被人收起来。我觉得这个是很不合理，应该是最后迫不得已的手段。但是我们现在把它变成什么？我们现在把它变成优先，而且是唯一的手段。自己想差别的差别下来，优先又唯一的手段。我们政府行政官员常这样子，所以我们的征收的面积才会那么大，可以吗？这是第一个历史上养成的坏习惯。第2个就财政因素，财政因素，财政因素，政府无钱啊。今嘛呢，中央跟地方大家都没钱地方呢，平均每个人负债等一下我有几个这个简报现在我们每一个人中央债加地方债加起来大概是100万，皆当负债800万，地方没钱一直很希望中央有关爱的眼神但中央也没钱所以你看马英九现在下乡怎么办？都会戴个墨镜，为什么戴墨镜？就是你不要看我，不要看我，我也没钱懂意思吧？都会一直8万的，你看马总统是不是给我多一点钱？不要看我，不知道你根本看不到他的眼珠子，对不对？为什么？这就是他戴墨镜的主要原因。OK， 没有钱没有钱OK， 那怎么办？那地方政府要自己想办法双击的时候做到腿甲全破了，对吧？将我要起路，遐要工业区，遐要起一个铁路，那边那个可能觉得文化创意园区，对吧？我建设，大宜兰，对吧？大台北，大啥物，就那个大对吧？讲安尼，一支嘴好绿绿啦，对吧？那一个一支嘴好绿绿结果呢？很不幸，他真的选上了，怎么办？选掉呢？选掉了，你应该进掉，你下，你就爱做个但是我是靠地啥物？地统计你要无钱无钱干嘛？开始小康小帮地方最主要裁员在地方的税最主要是什么税？对。我的那个国家不一样，土地税，有人讲的财产税是地方最主要的税源。这个土地税包含几个？就地价税、土地增值税，还有房屋税，还有一个契税。地方最主要的5个税再加上最后一个叫做娱乐税。所以我们讲的金钱豹，礼进还是没有办法进得了，对不对？为什么一直没办法进得了？地方的裁员、娱乐税，跟家也补几个金钱豹了你看地价税、土地增值税，尤其是土地增值税是大宗地价税是什么？你有地每人都要缴
你有地部分当然高啊，土地增值税是什么时候缴？就买卖的时候要缴土地增值税，你缴的数量都是蛮大的，所以地方政府最主要靠的是土地增值税，对。但是呢，这土地税呢，下一个问题来了，农地是不缴税的，农地不缴税哦，你个知影？袂到你家哦，我再甲讲袂讲哦。咱台湾的土地分成3大类啊。台湾的土地分成都市土地，都市土地占国土总面积13%。第二类叫做非都市土地，你再看一下这个产能啊，大概非都市土地78%。另外大概多少？13、78。那8%多，大概9%叫做国家公园土地，好不好？我们法令上所以有都市计划法，非都市这一块我们叫做区域计划法。另外国家公园叫国家公园法，好不好？我们国土的这个法令跟控制主要就是这3个法系啦，可以吗？好，那我们现在绝大多数的都是非都市土地。不缴税，比如我们刚刚看的那个农舍，那个土地上它也不缴税，那什么时候才能缴税？我就是要把它从非都市土地变成都市土地，把它从非都市土地变成都市土地。我头头讲的迄几个地价税、土地增值税，我都会当扣啊。你若要持续是农地的话，这税我扣无啊。这就为什么我们台湾不断的在新定都市计划区啦，大埔就是一个新定都市计划区啦。定了把它弄这样，真的很多新定都，我们全台湾另外再一个资讯提供给各位前辈我们全台湾总共有438个都市计划区啦，700-800倍，那我就会提供一个监察院的纠正的一个资料，就是这样。因为我们都市计划怎么拟定，我也在教都市计划，我们都先预测人口的增量。人口大概入来中哥市起来人口大概人口会来人口来因为就业人口嘛，伊厝也搬过来嘛所以讲为了提高他们的生活品质，咱就要为一个新定都市计划区，新都市区内面公共设施用地咱学校。国小啦、国中啦、市场啦、马路啦、变电所啦，大概都要规划进来我们的都市计划基本的逻辑其实很简单啦，就预测人口的增量，所以咱就为几啊个都市计划区。我改报告，咱即马全台湾这个预测的人口数跟实际居住的人口数相差多少？你知道？相差678万人，这是讲恐怖的数字我们都市计划都不要再改变，也不要新定，也不要扩大，也不要变更，我们就可以再容纳678万人。我试问大家，我们单单已经到达多少？2300万，对吧？2300万呢？佫即摆佫少子化，头仔杨校长、林校长，讲即摆少子化，其实大家拢知影这个问题嘛，对不对？人口不可能增加，但是各县市还在预测人口增加这是啥我来学者嘛，真济共配合哇，人口会增加所以我新定都市计划区真的增加吗？真的需要吗？是没有了，相差678万很好记嘛，对吧？678嘛，相差678万人所以我们征收很腐烂，其实意思是什么？另外一个意思，都市计划也很腐烂，可以吗？那你刚刚精心腐烂了我们的都市计划也是很腐烂 ，OK。无咱食物件好嘛？大家有没有？